上好你卖四线听，好听歹听嘛着听，阮人慢慢讲，你啊慢慢听。哇，好听真好，真好听吼，真好听。哇，你刚才是头一摆用方言在做节目着？那就是咯，我倒来吼，不如讲我公阿妈啦哈，阿公阿妈卖看我吼，你公阿妈来到吼，那就就问我姨娘啦，那头一摆都。僵尸打到酒的，都无惊惊哩。就安尼啊。对哦，你打到酒的真好听嘞。我嘛是安尼看。真个，咱本都无好台了啦。有真个哈，人你讲你咪无认真。哦，那你咪调起，咱有出轨工作是咪好无？你讲。爱食好喝，得到钱。哎呦。爱穿好布，受冷尿。哎呦，我就是那个尿啦。不是，那是受冷尿，那是所以太晒。对哦，你结婚真大福啊。啊，是啊，真吼，咪真系使家只。僵尸吼打掉酒杯，伊是欢喜做喏，我真欢喜哩，真欢喜吼。当啥物都袂硬哩，你怎咩袂硬啊？我欢喜做。你袂硬是袂使去饮品啊是。我因为只掉酒，我当时就真熟个打掉酒杯哩。你是袂硬是袂硬硬。哦，袂硬啦。你讲做来了时阵吼，啊做来了做就。你唔是做电视机啊？你做来了啊？来了派好切哩啊。做高清机嘛，那 off air 了，我就甲停咯，那打掉酒杯嘞。真亲切哦。我直接我掉酒妹啊，掉酒好妹哇，我用打掉酒杯真好听。节目讲方言吼，是为着咱吼这个较有话声的人来，是大人，是大人，伊人较会接受，对对对对对，啊，咱人啊带出这个 message 吼，伊人较收会到，真该骨修，咱那个叫什么修啊？骨修，骨修啦，啊，吸收嘛，哦，吸收叫什么啊？吸人就叫那个骨骨骨啊，那是个阿妈阿公啊，伊人咯。看那脏物吼，跟那我是个，我看那脏物，脏物，我跟那是我是脚脚健还是脚健啊？早嫁，我是早嫁，还是我是新妇落街打我？早嫁不 lastic。哎呀，你那个我就做完了好吃嘛，你看啥？好啦好啦好啦，哦，所以那人做讲这个方言本事，爱好那人是大人了解，是好康介绍给人。啊，有新闻件爱说哩，我人讲，啊，你真哩都要有警惕啦，哈。没错。啊，你那人先来看出戏好不？哈，大门老哥同意啊。就是咯。讲安尼句两句念咩？哦，十句十句，是好谈哟。啊，同意，来来同意同意。喂，老婆，门钟响啊，仲开门？恁两只脚矮矮，未要扛咧手啊去开门啊，大过汤。你小心些汤啊，未见过人烂成咁噶。明明你坐得比较近大门嘛。嗯，老豆老豆，我去开我去开，应该是找我诶。揾你嘅，边个揾你啊？我哋见到咗前面镜，应该是来了。你忍住又俾人餓啊你！你搭地邊嚇？陳小姐在嗎？對，我就是陳小姐。我係嚇。是唔是喺前面？哦，當然要，很好，起來。那你唔必要。好，要。Thank you， 拜拜。哎，你又袂理解，我冇袂理解，我袂想考。我真袂明白你人只撮后生人哦，定爱那电脑来帮我买物件，一推也推袂着，摸也摸袂着，穿也穿袂着，我做咩？咪啊，你真正老古董啊！即摆也伫电脑到订物件，啊免去一间一间看咧麻烦，古话迄镜子又偏又浅又大，你看我买啥物？你係咪有乜嘢要同我哋講啊？假啦，你又再叫先，就是咯，这条布，妈你搞看袂不到呢。歪锤正小，我歪锤正小啊，即刻同我歪咗出嚟。啊，歪出嚟做什么？哎呦，那真无聊，你阿威你见面话袂假啊，靠出面头发脱掉，你袂被咪会生？哎呦，真小你个咧。哎呀，我是讲，我找袂衫的人，算数。伊的相啊，明明放的是大人的衫，你怎变做金马衫？我无办法。好了好了，
爱算袂得，哎，通骗通骗，真麻烦，靠人骗。人啊，已经买三样物件，真正伤心了。你人搁二零五，外出去了。哎呦，你推，大无蘑菇哦，就等人啰啰嗦嗦嘞，哎硬啊，遐钱人靠人骗。蘑菇娘咩？好心你就饿少两句啦。唉，电话响啊，仲唔接电话？Hello， 你好，这是警察总部。哈，马大厨，你有一件案件目前正在侦办中，请按一与负责人士通话。G A。你好，请你提供身份证号码给我查询一下。我个名是邓秀京，啊，我个IC 是5538。你同边个讲电话？马大厨卡点来个呀？一到爱查我个登记嘞。我们收到有你的名字的一个包裹，里面有好几本假护照，还有假钞，需要你来警局一趟协助办案，或者你也可以选择付罚金。哎，马达，我跟你讲，你找啥人呢？我是乌人牌的，无做这件事啊！我行业 photocopy 嘛，幸好我不晓用嘞，我妈哪晓做安尼看个物件啊？老婆，你痴线咩？仲快啲收线！哎呀，叶马达叫我去乌工，一命去马达处。你傻嘅咩？哎呀，梗系假噶啦！喂，嗱，你唔好谂住我老婆傻傻地用完啊！你再打嚟，我即刻报警拉你啊！系咁。哼，你真强啊！你才能真啊是假啊！等下马达来掠我去马达处啊，搞起你正在啊，害我乌工咪开。好心你啦，老婆，你冇读书就要有常识，冇常识就睇多啲电视啦，电视新闻都成日报啦。真系差人揾你咧，就即刻上屋企拉人啦，仲要打电话问你 IC 咩？俾机会你走咩？死蠢！死哦，好啊。你打了我呀，兄啊！你见之有道理，无啊！啊，我个钱就可能骗去啊！你啊你啊，净系识得讲个女，自己都争啲俾人呃啦！如果唔系我今日喺屋企啊，你啲钱真系俾人呃晒啊你！你真强咩？更有吹大白啦，无吹大家己。喂喂喂，老婆，即刻打电话俾个女，睇有冇接。伊唔是把老出去卡点佢做呢？我收到个 message 啊，话我哋个女喺佢哋手上。如果唔即刻過5000蚊俾佢哋，佢哋要強姦我哋嘅女啊！你騰真唔是咁話大，始終外口戰在大牌人，亦冇病藥超定嚟滾人。但係冇理由咁巧噶嘛，佢哋又知道我哋有個女。唔呀呵！快啲打啦，快啲打啦！點啊點啊，有冇接啊？哎呦，冇開電話啊！今次大鑊啦！哎呦！即係澄清啊嘛，特別冇得發聲，我發聲，嘿，我問你嚇，你那人是做哪個白料嘛？你要記得你講那人啊，黃仲耀啊，你看到，哇，又走見可能綁架哈，要你咩做你咩呢？會驚未？驚啦，我未驚。報馬打咯。報馬哦，報馬打。冇，唔是，那頭一擺聽落人卡電話講，誒，你走我見啦，我 star， 你都愛夾幾千個，那就會驚嘛。對，你一驚就講，哇，你驚可能你家己就亂了嘛，啊，亂了，伊阿心裡就嘛興你。對啊，真多。这款有年纪的安迪啊，是安尼款哦，爱偌侪钱3万5万好，伊去嫁，对哦，啊，甲伊爱走嫁无代志都好啦，对哦，那么好伊生个查某嫁耶，啊何爱玲，伊厝边哩，安尼样，对哦，就算伊你看何爱玲安尼歹看，一本干将了，唔安尼看啦，就是干结棍，就算干啦，我你是我查某嫁，安尼看你啦，我系甲讲不要紧啦，你甲慢慢硬硬了再硬看，哎呦，我真识下个，咁咪真讲真笑啦，我是看。哇！我可偏人都无啦，无啦，老实讲啦，老实讲啊，无啦，老实讲，敢那有一暝差不多7、8点啊，你看啦，你有一个人就敲阮老母的厝门，讲是好醒目的人，一个有拿伊的证件给我老母看，你敲门敲，伊讲安弟啊，
啊，我来看到厝内水歹，因为阮人爱看水歹有歹无，若是歹，阮人啊好心木的人会叫人来换，你看。连我老母就感觉奇怪咧，安怎七八点阿妹，好心木的人无哩骨力的嘛？哎不，好心木的人真少做 overtime 的嘛？啊，所以因人就是讲，哎，安怎你换七八点会来看歹咧？连我老母甲讲啊，不要紧，你稍等者，我敲电话我的查某囝，啊，我的大姐啦，看是不是有安排来看这个水歹。连我老母都惊，你去出来，啊是出来，迄人煞无了。哦，我惊煞无了。哇，你妈妈是假的咧？假的嘛。连我老母就唔敢开门，对不？我老母落高水的咧。我嘛有一阵嘛是接到一个电话哈，一打，你个囝吼，就会甲问伊，好车撞着，高兴坏啊，哇，伤到真严重啊。你买哈，你买来，学淡薄镭来哈，因为看老公啊卫生来车啊，就会真在镭哈。哇，我嘛就惊就紧张，买靠好啊。哎，我老笑嘞！哎，妈，你看我这里，哇，一只耳仔一接到一个骗人的电话。你老母，你老母聪明的，对对对，头戴卡。其实吼，骗人的集团吼，对，伊较侪叫，譬如讲叫伊老母电话袂使放哦，袂使放，你进出门，对，去 ATM 夹镭，夹了去 People's Park， 你去。哦，寄镭给我，电话袂使放，袂使放，直直寄落。啊，伊就无变卡电话给你嘛。对，一惊老人家卡电话，伊会惊你啊。哎呀，就是当一款歹人来白灯吼，是最贵白冰灯的。对，因为我感觉是放一个解扣，或者听一个扣的声吼。对，现在叫一个囡仔吼，叫阿爸，安尼款。我因为有时你人紧张了哈，现在一个囡仔叫你啊，你就感觉是你的囡仔，所以你就紧张啦。电话唔敢放，你就去饲类型啦。我伊嘛是，伊阵时有接到一个电话，伊讲哎呀，你有一个包裹的，或者邮政局过来，边个咪个咪个，我怀疑你是黑钱啊咪个，我已经镇定。因为特别听来了啵，可以定时啵，现在吼这是骗人，搞钱机啦，对对对，我以用标准的华语回应。即你先等下，哎，你看我上你落座四双，你咧坐准了。我做我以为我已经尽量的，是好。好，你在哪里？好的，哪一家？好，等一下我跟我儿子一块去见你。哇，惊到，买电话放掉了。所以当时吼，对，那出门的时阵都甲出来个年长者打哦，另外是说开门吼一个陌生人进来哦，对不对？有间人真熟，真惊政府部门的人。对。哦，瞧到政府部门的人就惊，开门对，吼有啊。我感觉有时候即出边头尾吼，嘛是爱帮忙看一下。对。啊，尤其你在你个隔壁是一个老人家对，啊，能帮忙。啊，哥一款呢，白灯呢，我相信真侪人捌拄着的。啊，我知影你要讲什么。讲什么？就是接到迄外国的电话。讲阿毛的。哦，有一日我接到迄美国来的。哎呦，我了。哇，你是海格拉托？放面纽约嘞。纽约啊！啊，我想纽约我都无朋友，可能坐优雅呢嘞。优雅无可能挂米卡，我嘛。哦，对。有男朋友了吗？啊。啊，我就不唔敢接啦。对。啊，有时有这个德国的啦，德国本有法国的啦，唔知是咩，是唔是卖法国好啊？我嘛唔敢接啊，是，听到是骗人。所以，啊，你一看到伊电话号码头前有一个假，假什么号码？什么号码？什么号码？啊，你咪接。我最假拨五二是香港时候刘德华卡号啊，都唔对哩，因为我冇嘢电话，也冇嘢电话。我头一摆看到不要见识，哇，伊面皮正大。清晰拍过没？所以啊，我弄到的吼，这个你无，这个电话无到你电话来拨，你嘛是算接电话对不对？年纪的查某啊，寂寞嘛哈，啊有人吼，打电话来讲，哎，小姐，哎，你寂寞吗？哦耶嘞！哇，这款哦是爱情的骗子，爱情啊，我较侪是啥物你知无？电脑，你该做朋友 ，online 做朋友，因为那个小雅是。伊真系放刘德华相，伊嘛是放李国煌啊！哎呦，惊到我咧，我腿震啊！我会骗猜啊，骗猜！周围咧骗大胆去，我嘛是安尼讲的。有个人真系上网做朋友，切朋友，啊！你同我讲，哇！伊看到有阿嬷，哇！真缘投诶，对无？啊，有试过寄款上 muscular 去，啊，有迄款真诶。啊，需要爱情的查某，伊人就哇真出格，就该讲出来代志咯。啊，我老爸做啥物，我做啥物，我啥物事慢慢。哎，你讲啥物本来使，你该讲换，伊才甲你讲换，你讲搬，伊甲你讲搬。所以变作讲你上瘾啦，是啊，搭咪该倾偈。你感觉哎，这个人我该真甘呢，但伊真正有默契的话，哎，就慢慢了，伊讲无我来新加坡找你，我你讲，你定都真欢喜。
因为伊会叫你家找学跳。对。你家找学跳了，迄一天 ，OK， 伊来，比如讲啊，十二月三十一号，伊来甲你倒数。是啊。早起伊甲你讲十一点到新加坡。嗯。啊，伊十点就下来了。讲伊那飞机场出代志，对，哦，伊甲你讲，我那伫英国坐飞机来甲另外一个国家爱转机啦，爱转来新加坡，伊甲你讲 custom 出代志，对，爱乌工3000，伊未甲你廿多哦，先甲你廿3000，3000可以廿到了，伊落来甲你讲啊，伊个有啥物代志，一直到我带啥物啥物啥物，爱乌工10000，哦，10000廿到了，伊慢慢甲你3000，伊会知影你愈来愈投入了，心软啦，你个真侪人哦。真会使叫卡斯米人甲你讲话，叫马达甲你讲话。哦，啊，伊有集团的，伊有集团的，所以唔是讲干那查某会掉片啦。对，查甫嘛掉片。有年纪的翁哥吼，哎呀，囡仔拢做工，对，带带家家拢家己徛了。可能某嘛移民了嘛。对。啊，所以剩伊一个人真孤单。嗯。伊高比店拉高比，姐姐咧，可能迄集团啦，就庙伊啦，叫迄一查某个先咧，可能伊个公积金嘛拢会先去。对，我家的大部查甫安尼讲掉片哦，真旺旺，是旺啥？旺旺冤枉啊！冤枉叫什么啊？旺旺，旺旺啊！我计是旺旺，爱去找包大人咯。所以今日有可能在要关心，啊，靠做时间甲老人接对，甲人陪话。我是款是甲你讲吼，哎，你出1000哦，啊，一个月互你利息500。哎，投资，投资诈骗，哇，贪心贪心，这上鬼上当哎，对，人拢是贪嘛，对，因为你做个半死，一个月赚2000，对，你敢那拿1000出来，一个月会使赚500的 interest， 对，想无爱，想无爱嘛，因为那口才真好，对，真够胆的，比李国煌更够胆的。上恐怖是安怎嘞？一个有一款什么资料哦，啊，你一个公司的印啊，是政府的印啊，是咪？做个伊利息甲搞起安尼碎裂嘛，你看本看袂落，但是你看到伊的 logo 是政府的 logo 还是什么 logo 哦，你就相信，你就轻易啦。是啊，另外一项爱注意的就是，甲你拿资料。哇，对啊，这上严重的啦。嗯，哦，你什么 IC 啦，银行的这 account number， 对，呀，这伊甲你拿吼，你那是可以啊，你就了啊。你也可以隆重可以 transfer 出去了，对，其实是真贵啦，因为你想吼，啊是伊是银行卡来个，哎，啊是伊是一个大机构，不就是大使馆卡来，伊能无 calling 无你个资料吗？对不？对，有诶吗？啊，就有你个资料，所以无 calling 爱甲你扣。对，所以有时候你得想清楚，你才可能你个治疗。我人今日真的是，我等下有约一个安迪来了。啊，真的啊，约一个安迪，伊真的不好人骗伊。安迪该，你卖担心，唔是骗辛苦，是差好人骗路。这个无大无小呢了。啊，广告了后咧，我人啊，伊安迪也未来，伊来 MRT 行过来，啊，咱广告了后再见哈。我是警察七控控，专门负责诈骗案。有人讲我是诈骗集团的克星。我最近嘛在破一种诈骗案，就是迄个骗人爱去寄生伫巴基斯坦的卫生，但是被交手续费，结果骗到42个人啊！你知偌济哩无？174万啊！拢总计是老人家的，老人的你不爱骗，真正不容易。无讲你唔知，那204诈骗的记录内面，排第一爱情诈骗。在2017年内面，有48宗就骗1000万；排第二，外国人假扮的诈骗；21宗2200万；排第三，就是投资诈骗；20宗，你知几哩无？1100万呐！你是不是家己真奇怪？按照我安尼清楚，因为一大部的案子是经过我的手才破案的，抓到的记录来了，无完全好练。啊，不是，是做 portfolio。上次要就是，那是咧，我甲着家己，甲是身边人拄着诈骗，拄着卡片热线，9800255000联络巴达。掌声欢迎咱人诶！林水珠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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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林如素哦，你扮了假素哦，也没有去点头门哦，真正落去晒亮黄的头门，没有，无哈，今年几岁哈？今年七十八岁，哇，看伊袂出哇，精神阁真好，精神阁勇勇的，阁真正活泼咧，你看伊妆头哇，妆作咩？你看伊个煎饼大哥的衫哇，哇，真香咧，就素哦，真正素朴哦，哇，有人听讲你北个人讲，互人骗个，你看，啊，你使甲有人分享你这经验？哦，唔是讲骗，伊卡电话来，伊讲哦，你哦钓钓真正哦奖品啊，有镭哦，奖品，真多镭，幸运抽奖啦，记住，对，有奖品。那么咱人真欢喜吗？未晓吗？对，卡电话咧，互我惊死，讲伊讲哎，拿镭去迄个解。手续费，因为伊人年轻人会晓做这个代志咯，咱就只好叫东西按照行李咯。结果我家实就卡电话，阮查某囝咯，我查某囝就卡电话，讲无影，这是骗的，唔是钓奖品有镭的，你咪让骗。安怎迄阵你也去相信呢？因为迄阵吼，咱人欢喜，听到真侪镭咪真欢喜，欢喜过头嘛。啊，你的 case 咱人就爱。上一课，对对对对，一摆接到一款来历不明的电话，咱能安怎咧？要安怎做咧？知无？卖欢，卖欢，卖性，卖性，卖好，卖好。哦，什么叫卖欢？卖欢，卖欢心啊，卖真心啊，卖欢，卖欢，卖感情，卖感情，卖惊，卖感情，卖伤心，卖好意，卖好意，什么咧？镭加什么咧？信用卡 number， 资料，镭加资料，还有 IC number。啊，你讲得全面。我嘛讲你，人真是卖贪心啦，好，有时做啥物代志就因为贪啵。好啊，你买什么物品吼？你就爱看伊来源也可靠。对哦，伊这商家啦，这个公司。会使相信无？对，尤其是真侪人买去保健品啦，啊，有诶是假啦。我有一个好朋友，我甲伊交三十几年哦，啊，伊个名叫做阿兰嘛，阿兰嘛，辉哥咧办吼，啊，伊顶两工无你再讲啊，伊去电脑面顶买十项物件，送来啊，着骗咧八项。啊，伊去买一个 aircon， 伊去买一个 aircon， aircon 安尼大，安尼细粒，安尼细粒啊。伊人讲做 aircon， 话伊风真透啊，话伊真舒服。买来吼，伊讲伊个风吼，比风扇较强啦。无风啊。就是真奇怪，怪卖哩。所以上瘾了，上瘾了。这是上瘾的嘛，对无？所以物件买了 ，OK， 那人卖去电脑乱买，有欠的个才买。广告定都广告偌好都偌好，都有一个产品讲家己的物件好的，大家计嘛讲家己好的。哎，你咪看伊片片哦，几十块买一粒零气哦，你过爱行业运输费咧，弄过来本几百块咧，你买十项都成千块咧，对不？那 expire 那是你有怀疑吼，伊这是诈骗来讲哦，你安怎咧拍这个电话，去了解就是0800-722-6688，哇，啊你会晓？会晓 ，OK， 讲 expire 来，讲 expire。0800-722-6688啊，卡这电话。好，好，我们就先来 test 了啊。好，我们就来 test 了哈，电话来啊。你听。电话。Hello。你叫什么名啊？哦，你找我什么代志咧？啊，你我给你打哈。啊，你有一件物件哈，给我一个哈，你会使买卖来吸买，真重要哎。我从来不订物件咧，还就有这物件咧，所以你是骗你了。哎呦，哇，袂歹，你都袂歹咧，伊知影你骗你，佮你讲傻你咧，哇，就真叫伊带伊无听，我无听嘛，就骗我咧，你电话按崩掉咧，真厉害，都爱了解佮较侪，也是开去这个网站，新的网站在打，www.scamalert.sg， 我咧讲阿毛啊，阿毛讲得袂歹咧，吼，我万人无讲你即摆，讲得我听袂懂，啊，你讲听袂懂。安尼我打茫茫哈 ，www.scamalert.sg。好，那你节目来到这道吼，哎，咱有啥物物件要提醒咱人的观众的无？卖紧张，卖相信，卖好，卖好啥物？卖好镭，啊，卖好镭，啊，咱来打电话，幺八空空7226688。啊，哎，是去啥物网站呢？假啥物电脑到那网站？啥物网站？啊？电脑叫重庆江。www.scamalert.sg OK。
好了，下礼拜五收场时间，收场八频道，我们人遇见蝗虫，我讲你来听，拜拜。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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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